大家好，继续和大家分享经外奇穴哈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呢，对这个咳嗽啊、慢性的支气管炎呐，再就是哮喘和肺气肿都有非常好的一个疗效。这个穴位呢就叫咳喘点，这个穴位呢也比较好找，在我们这个食指跟中指啊中间这个缝隙向上约1寸，大概就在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。这左手右手都有，向上约1寸的位置就在这儿。一般这个穴位吧，我建议用这个食指啊或这个拇指啊这个指甲这样这么点住它，你就这么揉就可以。特别明显的痛感，特别明显，一种这个针刺吧，针刺感那种痛感特别明显，像针扎那种痛的特别明显，就在这个位置。一般像是这个总愿意咳嗽的，或者是觉得这个有慢性支气管炎，或者是哮喘呐，或者肺气肿，一般就跟这个肺部的这一块，还有这个气管这一块的问题的，都可以点它。咳喘点就叫咳喘点，一般揉的话也就揉个这么点揉就可以，一般揉个100下到200下就可以，这么轻轻点揉，揉一会儿觉得它发红了、发胀了，感觉发热了，基本上气血就过来了，效果就出来了。最好是左手右手都点一点，可以先左再右，就先点左手，点完左手再点右手，都是1到2分钟就可以，100到200下。刚开始会特别痛，揉一会儿没那么痛了，然后发红、发热、发胀了，气血一过来了，效果基本都出来了。这个也不拘时间，有空就经常这么揉一揉啊，这么搓一搓都管用。对这个咳嗽啊、慢性支气管炎呐、哮喘的肺气肿效果都特别好。这个点，咳喘点。好，就分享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。